2019年，中国在东突厥斯坦对维吾尔和其他穆斯林的恶劣对待，以及对全国各地宗教组织的压制，一直是国际舆论关注的焦点。根据安纳托利亚新闻记者收集的信息，自2017年起存在的备受争议的东突厥斯坦集中营，已经引起了许多媒体和国际舆论的关注。中国当局对东突厥斯坦的古墓和清真寺的拆除，一种使宗教化的政策以及重新定义宗教的尝试，已成为国际媒体的热门话题。多个人权团体和政府报告表明，东突厥斯坦集中营已拘留了300万维吾尔和其他穆斯林。土耳其共和人民党议员、土耳其大国民议会书记处成员波尔朱·科萨尔问外交部长查乌什奥路，为什么正义与发展党对中国在东突厥斯坦的人权侵犯保持沉默。他表示，2019年7月8日，22个国家签署一封信，呼吁联合国理事会向中国施压，停止中国在东突厥斯坦任意拘捕维吾尔和其他少数穆斯林。他问，为什么土耳其不在签署这封信的22个国家之列？他强调，维吾尔和土耳其人在血统、宗教和文化上有着共同的纽带，并向查乌什奥路提出以下问题：为什么我们的政府不确保维吾尔人享有平等的权利？为什么不要求中国停止对维吾尔人的任意拘留？至于维吾尔人，为什么不表现出叙利亚人相同的敏感性？大批年轻学子投入反送中抗争运动，成为运动前线抗争的主力，令北京和港府近日将矛头全面指向教育界，开始清算参与反送中的教师和校长。香港教协星期五晚上在中环集会，抗议教育界受到打压，针对教育局局长杨润雄对教育界的打压。香港教协会发起集会，抗议白色恐怖，参加人士坐满了整个爱丁堡广场。大会宣布集会人数超过2万人，显示教育界发挥团结力量对抗。之后他们还会发起众筹活动，帮助被捕教师。尽管中国是马来西亚重要的贸易伙伴，但马来西亚外交部长赛福丁表示，马来西亚政府坚持索取在南中国海的领海主权。2019年12月，马来西亚向联合国提呈文件，要求在南中国海北部划定马来西亚的专属经济区，询及马来西亚是否担心此举将冒犯中国，招致对方设下关税反击的问题。赛夫丁排除这个顾虑，他说，如果我们担心的话，就不会提呈索取领海权。美国五角大楼3日决定向中东增派将近3000名士兵，以应对针对这一地区美方人员和设施的袭击。五角大楼在一份声明中说，陆军第82空降师快速反应部队的一个旅将部署至科维特，针对中东美方人员和设施的袭击威胁增多，增兵是预防举措。根据美国国防部去年年底的指令，陆军第82空降师本周派遣大约750人至中东地区。五角大楼所说，袭击威胁增多，是指美军炸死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下属圣城旅指挥官卡西姆·苏莱曼尼，可能触发伊朗及其在中东支持的武装力量激烈报复。另一方面，伊朗国家安全高级委员会召开了会议，会议声明说，美国将对这种冒险主义行为带来的一切后果负责。